就是我是在2013年的时候得了一个特别严重的那肺炎，因为我母亲她是得那个肺癌去世的，然后那时候我就咳的就简直就是不行了，1个半月，然后我自己都以为我是不是也得癌了还是怎么着，后来呢就是1个半月以后呢就是才好了以后吧，我就落下来一个那个后遗症。就是每次我只要是感冒，我就咳到肺腑里头去，然后就不能自拔，我就说求求你别再咳了。后来呢，结果那个我加盟以后呢，那个立新跟我说，他说你就吃那个就是把那个 powder， 就是那个粉给搁到那个嘴里，我就直接撒到那个嘴里头去，然后撒到嘴里头吧，它就可以马上就是止咳。虽然这是暂时的，但真的是把我那个痛苦就马上就给去掉了。然后以后呢，我就用那个芦荟汁和芦荟粉混合，然后经过3、4个月的那个调整呢，差不多就都没了。然后呢，就有一次最近我那个得了一次新冠哈，因为跟朋友太近了，我不知道他有新冠。后来呢，结果呢我就那个得了以后呢，星期一的时候我还是开始在家坚持工作。后来到了那个周3的时候，我就实在就不能再。那个就是声音就没有了，后来我就在床上就那儿睡，然后那个疯狂的咳哈，然后不停的那个清那个浓痰。后来我先用那个 OPC3，然后那个 Vitamin C， 还有那个菠萝蛋白酶，把这个严重给消下去。然后呢，我把那个 powder 就像那个粉吧，芦荟粉撒到那个芦荟汁里头，然后1天1瓶，我就一共喝了4天。后来呢，再到星期一的时候呢，我就去上班了，就全都没有了新冠。然后呢，他们就说你怎么这么快呀？还是挺受那个外科手术医生的认可的哈，因为我那时候得了那个就是我的那个阑尾炎。后来呢，结果除了给我搁那些止痛药之类吧，然后那个大夫还跟我说要拿 Market American Multivitamin 这样子，谢谢。好，我们谢谢 Sarah 的给我们要用芦荟，好不好？那芦荟什么时候用？什么时候都可以用，但是最要用的时候是什么？大家记住，睡前用，好不好？还有怎么用？直接把powder放到哪里？放到嘴里，好不好？也是一个很有效的方法。那大家知道，如果新冠造成的咳嗽，我们还有一个对于咳嗽很有效的方法是什么 ？Vivoquin， 好不好？对，大家都可以用。有的时候你会发现。哎，我们芦荟对于一般的咳嗽，比如说大家听我的声音，大家听出来没有？是不是很 sexy， 对不对？很嘶哑。对，那芦荟有作用，但是对于新冠以后如果引起的咳嗽，芦荟可能的作用没有那么大。但是的话呢 ，Vivoquin 的效果非常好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也希望我们伙伴们在这里把你们的见证拿出来，我们受益于更多的伙伴，更多受益于我们的客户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再次给 Sarah 一个。